对美国部队重返太平洋演习的最好的回应，其实是开展对美国本土打击的军事演练。从7月10号开始，美国空军举行为期2周的部队重返太平洋大规模军事演习。据美国空军介绍，这个演习着眼于印太地区可能发生的高端战争，演练敏捷作战应用等新型作战概念，一共集中了近300架战机和数千名人员进行跨战区的部署。为了这次大规模演习，美国国防部在预算当中专门列出了5.326亿美元的预算。按出动的军机数量来计算，这个可是美国历史上最大的空军演习之一。所谓着眼印太地区可能发生的高端战争，毫无疑问就是主要针对未来可能发生的台海战争而来的。所谓敏捷作战应用，就是为了防止在第一、第二岛链的机场遭到导弹打击而进行战机的部署调动、快速反应、应急出动。300多架飞机的频繁调动，意味着战时美军至少出动300架战机投入到台海干涉当中来。对于美方针对中国大规模的军事出动，中国当然不会熟视无睹。据美国《新辽旗报》的报道，7月10号，有一艘中国舰船已经出现在夏威夷附近了。从各种迹象来看，应该是中国的815型电子侦察船。这可是个老规矩，对美军在西太平洋的每一次大型演习，我们的街溜子都会光顾，以积累电子信息数据，用于未来防御作战。美国空军在太平洋地区的战机部署，除了会在日本的横田、加手纳、岩国和韩国的乌山、群山等空军基地之外，距离中国更远的还有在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、天宁岛的空军基地和在夏威夷的西卡姆联合基地等等。如果再加上澳大利亚和东南亚的可用机场，加起来一共有60多个空军基地可以用作机动部署。300多架战机，包括了 F-22、F-35 以及 B-2、B-1B、B-52 等在内的几乎美国空军的所有主力机型。这里还没有算上美国海军航母编队当中的舰载机，一艘航母就有80到100架战机。仅仅就美国目前参演的战机数量和部署在航母2栖舰上的战机数量就有400多架，战时会更多。这对中国来讲面临的压力还是巨大的。如果未来美军进行军事干涉，在美方袭击中国大陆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如果只考虑与美军进行空中交战，显然那要是吃大亏的。当然要瘫痪美军在日韩和关岛、天宁岛、夏威夷等地的空军基地，但这也还是不够。如果美方袭击了中国的本土，那中方一定会想方设法袭击美军在阿拉斯加以及在美洲大陆的本土。从中国东北到阿拉斯加的距离是5000多公里，其实我们现在的轰六 K 经过空中加油之后，就具备了远程奔袭的能力。到美国美洲大陆本土的距离有1万多公里，目前我们的战机还没有能力能够抵达，但也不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比如我们的东风导弹也可以装上常规弹头来使用，还可以使用潜艇发射巡航导弹进行远程打击。另外，在淡化成本因素的情况之下，远程无人机、高超音速轨道运载器也不是不可以担负袭击任务。现在美国在西太平洋的军事基地已经做好了被袭击的准备。当军事打击能力不对称的时候往往你最容易遭到对手的打击。有鉴于此，我们绝不能心慈手软、畏首畏尾，要打就要敢于打他的本土，往美国最惧怕、最感到疼的地方打。对美国本土袭击这个能量，哪怕以后用不上，但绝对不能没有。对美国部队重返太平洋演习的最好的回应，其实是开展对美国本土打击的军事演练。好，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王宇评论。